Hello，大家好。那我们就是要来用五个，要来五个，要来说五个，不是说五个，要来录五个，就是可能一些 YouTube 影片常见的罐头音效。那来打开一下每个电脑啊，基本上都会有的录音机的功能，录音机的软体。那我们先来试第一个。大家有印象吗？就是很常见，就是会有一个女生的声音，然后可能有人吃好吃的东西啊，或者是不知道发生什么好事，就会出现哇的音效。第二个的话，就是有一个很诡异的男生，就是会发生啊，还是啊之类的。第三个就是，Oh no！ 应该说，Oh， 谁刚中弹吗？Oh no！ 还是 Oh no？ 好像都有哦，还是 Oh no！ 好，那我们来到第四个音效。好，这个是4哦，因为被挡住了，所以还是4哦。光小，烂透了。在第5个音效，就是会有很多欢呼声，很多小朋友欢呼声，耶耶耶耶耶耶耶。我们大家把它合起来看看，看会发生什么事情哦。好，那除了就是刚刚可能比较常见的罐头音效，我们把它尝试了做一遍。那接着要来自创3个，就是自创音效。这个什么中文语法啊，好奇怪哦，怪死欸。好，那这边的是第一个，是啊，我刚没有按到录音。我应该也可以发得出刚刚那个声音，就是大概质疑的时候可以用得到吧，就是我也不知道，就是可能用得到，有机会。好，再来第2个痔疮音效，就是可能一些质疑呀，或者是好像不是质疑哦，谁质疑会这样子？应该说惊讶啦，惊讶的时候就可以用这种音效吧。好，再来最后一个，OK， 那我们就是已经录完了3个痔疮音效，那我们可以先来听听看刚刚的音效成果吧。哇！啊 ！Oh no！ 好像都有哦，还是 Oh no！ Oh no！ 烂透了！耶耶耶耶耶耶耶！我们大家把它合起来看看，有够吵的。耶耶！这东西能播吗？啊！哪里来的巫婆？就要小。OK， 那如果说你想要看到更多的废片的话，欢迎按赞、追踪、订阅。Yeah!